聚一堂，举行金秋歌舞联欢会，我非常高兴。今天参加我们联欢会的有市议员王百进先生，欢迎欢迎。介绍一下，介绍一下这位。麦当劳市议员。麦当劳市议员，大家欢迎。参加今天我们这个会议的还有温哥华这个消防局的领导和朋友，有世界旅游文化协会的会长莫妮塔。莫妮塔来了吗？啊，可能还没到啊。有温哥华老年华人协会朱尼尼会长，可能还在路上，他跟我说了可能会迟到啊。来了来了吗？就来了、这就是华联老年协会的于孝文会长。来了吗？于文孝会长可能也迟到了，他们都比较忙啊。有我们温西分会的李白宇会长和朋友们，李白宇啊，对，还有温哥华小蜜蜂俱乐部的领导小月和唐少。小月，小月站起来，小月啊，这里唐少就是这位啊，他的录像摄像棒极了啊。还有温哥华交谊舞爱好者协会的领导和朋友们，这个领导哪位？对，这个呢，他也是一个非常著名的主持男高音，等一下大家给大家献唱啊。